大家好，今天我们做麻婆豆腐。那做麻婆豆腐呢，少不了麻椒。麻椒呢，就是四川花椒，麻麻的，但是它不辣的，所以我们还是要准备好辣的食材。取少许花椒，大约两三克之间，碾碎它，但是不要碾得太碎。放热油里爆香，不要泡太久，味道出来就好了。不喜欢吃到一粒粒麻椒的话，麻椒香味出来以后，你就可以把它捞出来，然后蒜末下。如果你用新鲜辣椒的话，或者辣椒干的话，这个时候可以一起下爆香。不用的话，待会儿我们用辣椒酱代替。爆香后碎肉下，煸炒到肉变色，豆腐下，那豆腐打开后呢，面上用清水淋一下，就这样在盒子里面划开它，不要倒出来，弄到到处是水。用铲子再压碎一点，大小随意，少许老抽上色，加一些清水，煮开它，开始调味。之前没有爆香辣椒的，加辣椒酱，什么辣椒酱都可以，但是你要了解它的咸度，如果很咸，盐就少放或者不放。手上没数的一定要尝味道，再放一丁点糖调鲜，不要太多，因为糖和麻好像不太配。千万不要做咸了，又麻又辣，再咸就没得吃了。大火让它滚一滚，就可以出锅了。好，今天这个视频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